赢了全世界，却输了蔡文姬。人善被人欺，有事不要学，说有几句二三不听的，真气！哇！这社会干得漂亮，我做到了。你往高处爬，那么就是小子来找我。啊！这个蔡文姬别！我不会连你个蔡文姬我都打不过吧你？哎，这个谭的，哎，你别普攻我，你有话好好说，蔡文姬。哎，你别把他弹出来呀！把我名刀弹出来，他杀了我了，我醉了，老哥。哎。